我二级零三零属羊的。几几年啊？零三零。零三年属羊的。属羊的。哎呀。我们的自己也将自己背，不要师傅背。那个，他脑子后面有根管子啊，脑后面啊有根管子啊堵塞了，所以他现在大脑这个地方比较紊乱，有一个灵性，所以他是脑神经的出问题了。多动这样可以。脑子呀，手怎么会动啊？脑子控制不住，手就会动啊，听得懂了吗？听懂。啊，有一个孩子，可能是你打胎的孩子，掉了孩子。对。还有，我看一下啊。嗯。哦，你家倒是供观世音菩萨的。是。哎。嘿嘿。对。一个瓷的观世音菩萨。一模一样。头上有个帽子。这个菩萨倒是在保佑你了。谢谢。嗯。感恩观世音菩萨。你这个人呢，就是本来到人间来呢是要来受苦的。但是你年轻的时候呢做了几件好事，所以你的晚年呢稍微顺利一点。但是你到了晚年呢又做了两件坏事，听得懂吗？你自己知道，一个是在感情上的，明白了吗？还有一件事情啊，可能是在打胎的问题上啊。我告诉你，你掉这个孩子死得很惨啊，弄了掉下来之后完全成很多碎尸一样，明白了吗？明白。啊，然后呢，这个孩子现在报复心特别强，就是让你感觉到你的痛苦，这个孩子在他的身上，所以这个孩子不是多动症，经常喜欢在地板上爬。起伏打击。啊，不是啊，在地板上滚呐、啊，有时候啊。对。明白了吗？明白，师傅。其他没有什么大问题，你帮他小房子，你多念一点，670张。670。把它念掉，好吗？多少鱼放？慢慢放，6000条。6000条，慢慢放。慢慢放，不着急，好吧？嗯。你脾气要好一点，你不要老跟他闹。你有时候打他的话，这个灵性啊，就特别特别的不开心。为什么？你就打灵性一样的，就打你过世的那个小孩子。哦。明白了吗？记得。哎，你不要打他，啊，你骂他好了。师傅。可以看看我佛台怎么样？佛堂、图堂佛堂差不多。你呀、几几年？家里佛堂。蛮好啊。哦，你家里佛堂倒安排的蛮好的。水果呀水杯啊都很干净，有护法来，而且你们香，家里香会打卷的，菩萨来过。对，谢谢师父。好吧。好啦。感恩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，感恩龙天护法、诸佛菩萨，师父感恩你。谢谢。谢谢。谢谢。